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啊！那欢迎来到老魔头美股的周四的复盘啊，每周四的复盘。那今天是2023年10月19号，周四啊。那首先先来看一下我这两天的交易啊，这两天交易的持仓还是收获颇丰的啊，收获颇丰。虽然病得像条虫一样啊，但是交易啊还不错啊，是吧？星期二的视频我是不是说了，我在星期二收盘的时候，怎么又加回了纳指的空仓，对吧？加了一共留了58个，对不对？那昨天在20MA 止盈的啊，昨天在20MA 止盈的，虽然今天看是卖飞了，但还不错。昨天在20MA 止盈的啊，盈利2万2啊。我从周末视频就说了，这个20MA 就像一个引力一样，会把它吸引过去啊，会把它吸引过去。昨天止盈了2万2，然后呢，星期二我盘后其实还开了小盘啊，罗素的小盘，因为我说了，星期二的视频我是不是也说了？我说罗素每次都是什么打到20MA 打下来，打到20MA 附近下来，打到20MA 附近，对不对？下来，那他这次又打到20MA 附近，正常还会再下来。对不对？我还是周末的观点，还是说它有可能破169啊，只不过迟到了2天而已，迟到了2-3天而已。本来应该周一就完成的，只不过迟到了2-3天而已，对吧？那我同样在20MA 开空了，罗素拿到了今天啊，今天它破前低了，我就止盈了啊，没有止盈完，还留下100个小底仓啊，因为我觉得还有动能再下去一点，还有动能再往下走一走，因为大盘可能还有往下的动能。所以还留了100个，所以这两天纳指2万2，这个盈利了大概1万多，3万多，然后还浮盈1万多，而且我还有那个道指的之前的对冲仓，对不对？大家还记得吗？33900附近我道指进了对冲仓，我就不放截图了，我后面还加了一点，所以现在那个仓位还盈利2万多啊。对，这两天虽然病得跟条虫一样啊，但是收益还是蛮好的，就这周甚至下一周我都可以休息好好养病了，都不怎么需要交易啊。那哇，我操，一口老痰，我操。那先看一下，昨天在小群里，早上10点13分啊，我在小群里说了啊，这里 right here 盘中提醒，4347日内关键压力位站上收复才能结束日内的震荡。对不对？昨天10点13分就是哪里啊？半小时的话，就在这里，看到没有？啊，看到没有？下面啊 ，October 23 10点啊，最高点是什么？4349左右啊，我就说了，4347这边，话音刚落，啪就往下走了啊，对吧？就是这一根，话音刚落，啪就往下走了啊，马上就往下走了啊，跟开了光一样的嘴。然后盘中就是说了，对吧？我就说了，我在这边止盈啊，362就是20MA 嘛，20MA 嘛，啊，有人拿不住很正常啊，这个拿不住很正常的，你们也没有想到，就肯定很多人是不会想到他昨天可以直接跌到20MA 嘛，但是就是你经验盘赶上去以后，经验久了，盘赶上去了，你就会知道，我说的引力是什么意思啊？它就像个引力一样，就会把它往20MA 靠拢啊。等你们以后盘赶上去了，技术上去了，你就会知道我所说的这个引力是什么意思啊。所以我就说这经验啊，就这个引力啊，就好比你们谈恋爱，对不对？你们看不到自己男朋友的时候啊，我的女粉丝们，你们在谈恋爱的时候看不到自己男朋友的时候，就会很想去找他，就会很想他，一个道理啊。然后晚上我就说了啊，首先我说特斯拉啊，这是特斯拉一些看法，然后我就说了，明天自己看好，今天的低点不保，对不对？就是空方控盘，第一目标可能去4273左右 ，QQQ around 360啊，我感冒还没好
啊，所以今天我可能就不太准备交易啊，但正常来说，我更偏向于明天是先反弹啊，再下来啊，第一重要压力位在4326到4330啊。还好我今天没有交易啊，今天走的是实在是特别的狗啊，今天我还好没有交易，还好我就坚定的抱着罗素空单睡觉了啊，就是说今天真的走的特别的狗。我起来看了一眼，我看到它拉上来，我觉得应该没就是很正常的会往，就是说去我说的反弹位啊，我感觉我大概起来的话，直接睡过去9点多10点起来的话，应该差不多可以看到反弹的地方啊，然后到时候再考虑要不要做空啊。它的确是反弹上去了，但是你看到的每一根小时线，我给的4226到30左右这个地方，它全部是什么小时线穿过去收回来，小时线穿过去收回来。再跟又是小时线穿过去收回来，我操，这个振幅巨大，但是没有一根小时收线是收在他妈的422我给的那个区域的，我给的这个区域之上的啊，我给了这个区域之上的啊，真的特别狗，今天走的真的很狗啊，早上又有个小的假跌破，小的低开，然后拉回来，站上趋势线又往上冲，对不对？小的低开在昨天低点之下，然后往上拉回来，拉回低点之上啊，然后就开始往上冲。今天真走特别狗啊，然后直到这一根又跌破了这根趋势线，而且跌破了什么？昨天的低点啊，那么后面就是 follow through 啊。那我在盘中11点16分的时候也马上就说了，现在就是守什么4300，现在啊4300撑不住就完全是空方控盘了啊，估计就是去4270附近了，要收复趋势得拉回431之上啊。盘中11点半11点16分给出的啊，就是在这里10点半左右嘛，对吧？现在就10点半左右给的提示，这一根10点半给的提示，然后就下去了嘛，下去的目标是什么？4270看到没有？今天目标就是4270。喂，别喝我酸奶！我操，我的猫在偷喝我酸奶。哎呀，这个是芒果酸奶，你不能喝的，乖了。好吧，这就是今天在小群里带的一个记录啊。那现在怎么看啊？现在大盘还是跟我这边小群里说的是一样的，它现在就是完全的什么？是空方控盘了。它跌破4300就完全短期内是空方控盘了啊，短期内是空方控盘了。除非它能够明后天快速站上这一块啊，大概就是4112，大概就是4112之上啊，除非它能够明天又站回去，很快站回去4112之上，不然的话，它明天如果开盘先反弹上去，因为它现在先到了41270第一个目标位嘛，它可以先反弹，也可以直接下去，我不知道，但它如果明天是先反弹的话啊，反弹这一边又反弹到了什么4300啊4300多一点点的附近啊，4300的附近它还会再下来，概率很大啊，除非它直接站过去，但是我觉得概率很小。明天如果先反弹的话，它还会再下来啊。现在完全就是在空方控盘了啊，在这个圈啊，这个之下就完全是空方控盘了啊。所以明天如果反抽的话，日内可以考虑空。止损的话，你就等它站上这个止损啊。那么它的目标是什么？如果短期内依旧空方控盘，它的目标是什么啊？那么这边200 MA 就又变成引力了，就跟前两天QQQ 的20 MA 一样，可能会成为一个引力了，把它往这边吸了啊，但是它短期内可能会有一个在200 MA 的之前，可能会在4243附近挣扎一下啊，4243附近可能会挣扎一下，好吧，挣扎一下。但是如果挣扎不住的话，那肯定就是这个引力啊，就跟昨天的 QQQ 20 MA 是一个道理啊，引力往下去了啊，引力。所以大家短期内自己看好啊！现在因为短期内已经是完全空方控盘了，如果明天有先反弹的话，你要做对冲啊，在4311之下你都要做对冲。如果你的仓位很大的话，啊，如果明天先反抽的话，那如果明天先下来的话，那也对日内也会有个 V 的，V 完以后可能再下来做底
明天如果低开的话，你也可以考虑博个反弹，好吧？可以考虑反弹，在4243附近，你可以考虑博个反弹。如果明天低开在4243附近的话，也可以考虑博个反弹，然后可能还会再下来。但如果先上去的话，那就给你加一个害值的好机会它可能会下去。从 VIX 看，我们可以看到什么？首先 VIX 突破了前高这是不太好的，对大盘来说是不太好的。而且 VIX 上了21VIX 大于20了。VIX 大于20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开始恐慌了。开始恐慌还有一种说法就是什么？它的波动，大盘的波动会越来越大就是我一直强调的猴市，宽幅震荡的猴市，这个波动会越来越大这个代表什么？对于韭菜是很不利的对于很多散户韭菜是很不利的，因为它波动大，势必就会有很多人会追涨杀跌听懂我这意思吗？势必就有很多人会追涨杀跌。有些人是什么这是韭菜最喜欢的最坏的一个习惯，追涨杀跌，或者说一天不看盘，一天不操作，一天不动一动自己的账户就会难受这样子的人在这种波动越来越大的市场是最难受的了。所以我上个礼拜周末我也说了，这礼拜我看整周震荡但是可能就少操作为妙它像今天走了这么狗今天这个盘走了这么狗，真的是还好今天我也没操作，今天操作的话我可能也要被杀一杀，今天走的太狗了这三个东西但是 VIX 同样虽然 VIX 短期内很强，而且是破了前高在20上，但是它下面还有6个缺口老观众应该都懂什么意思，对不对？老观众应该都懂什么意思。这个缺口还在我操这个缺口还在，所以多头不用特别担心它可能上去玩一玩，它还会下来补这个缺口的它可能上去玩一玩浪一浪，它还会下来补这个缺口的 which means 什么？大盘也有可能就像我说的，可能去一下200MA 附近引力的位置，再下去浪一浪，震荡一下，可能再会反抽上去，去补 VIX 这个缺口所以大盘再怎么样都还会有一个往上反抽一波比较大的机会在那边，因为 VIX 缺口在这边对不对？ VIX 缺还没有缺口，对吧？前两天说的大盘叫大家不要追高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前两天 VIX 有这个缺口，对不对？所以才上去补了吧，今天补了吧，昨天就补了吧，昨天1根、2根、3根，最后收盘是收在缺口之下的。昨天收盘是收这一根，昨天收盘 VIX 收在这一根，它是收在了缺口之下所以我本来觉得今天可能就是往上就是说先反弹，然后再下来震荡，但不会破昨天的低点，因为昨天 VIX 收的也是蛮好的昨天 VIX 收的其实也是蛮好的，对不对？它收了一根长上影，然后2小时级别还收在了这个之前的缺口之下从 VIX 角度，然后大盘昨天又是什么？大盘昨天也是回踩了一下趋势线，然后又拉回去了所以我觉得无论从 VIX 还是昨天，我都更倾向于今天是反弹的但是它是在我反弹给到了第一重压力位就被打下来，但是我本来以为它今天打下来以后应该是在这边反弹，但是没想到它直接破了这个我也没想到我也没想到 QQQ 会破 20MA。 那 QQQ 的目标是什么？ QQQ 破了 20MA 的目标就有可能就是我之前周末视频说的，它的震荡幅度就会变大了它如果在 20MA 之上，它就在这边振幅，它如果在 20MA 下破，它有可能就要去底部震这个通道的底部震，这通道底部震哪里大概现在是351，哇，跌这么多吗？这不一定是引力这个是不一定，这个不像 20MA， 不像这个 200MA 可能是引力但是你要做好最坏的打算，就是它有可能直接去震到最底端，也是有可能的QQQ 在大科技财报之前还是很弱的，下礼拜之前都会很弱的，我还是说了
那 IWM 就是我周末说的169低点要破，对吧？这不迟到了几天啊！而且今天有一个好处是，虽然它跌破，但是它跌出量来了，今天量能特别大啊，量能很大，对不对？是近4个月以来最大的一个量啊！下跌出量了，下跌出量是好事情，下跌出量的是好事情，下跌出量了就说明离底部可能就近啊！最好它明天再跌一波啊，它明天可以直接就拉回去。它明天可以直接就拉回前低之上啊，做个短底，它也可以是再跌一根，再跌一根，或者再跌一两根，然后量能持续的在这边放大，那就是底部特征啊，持续越跌量能越大，这就是底部特征。所以观察好 IWM 啊，因为 IWM 也是那个大盘的先行指标嘛，我强调了很多次了，对吧？那什么时候 IWM 能完成做底的话，那大盘差不多了。啊，那么 IWM 就要看它明天第一能不能拉回去啊，能不能拉回去，但是这个可能性不大啊，我感觉更倾向于明天 IWM 还在跌一根啊，它最好是再跌一根，然后再跌一根，或者说在第3天来个十字星什么的，然后量能持续的不要缩小就好啊，可以平量，也可以最好是增量，那就最好的底部形态。啊，最后个股说一下特斯拉，好吧？啊，别的个股我就不分析了。我今天实在，你们听到我嗓子这样啊，我没什么，嗓子要痛了说下去。特斯拉，我昨天在大群里其实是发过的，我说223到227可以买一个反弹啊，但今天在223到227没有止跌啊，但是我感觉还是可以，就是今天买反弹的，群里买反弹的，你还是可以拿着，我感觉它还是会先上去啊，它还是会有波反弹的。有可能明天直接先下来踩一下这个再上去啊，也有可能明天就直接上去了。我感觉它在220附近啊，就是可以作为一个短线反弹的，反弹上去可能还得下来啊，这是我对特斯拉的一个看法。反弹上去可能再下来啊，等一下，反弹的目标可能就是248左右，248左右啊，你可以先看223，可以先看230啊，但是我觉得它如果反弹的话，可能会，如果大盘也能维持住的话，它能够反弹，可以往240啊、245、248或者反抽一下，然后再下来啊，好吧？如果明天低开的话，你也可以继续买一点。不要在明天如果继续低开的话，如果能砸到206、205附近啊，就是 weekly 的200MA 附近的话，那可以再补一点。如果今天买来的人，好吧，如果明天低开在日线的200MA 的话，没有必要补，因为你的220附近买了，在214这边买没有意义啊，加仓太集中了啊。如果你明天它可以直接明天直接低开到什么206附近啊 ，weekly 级别的200MA 的话，那你可以再买一点啊，搏一波反弹。我感觉它跌破了50MA 啊以后啊，它需要有一个，它正常都会有一个反抽附近的动作啊，正常都会有一个反抽附近的动作，然后再可能再下来啊，所以我感觉这波反抽是可以，这波反弹是可以做的，应该是可以做的，我觉得没什么太大问题，好吧？这是特斯拉我的观点啊。那最后说一下场外指标啊，场外指标现在恐慌指数、贪婪指数还在飞人啊，快接近极度恐惧了。啊，如果标普就像我的推演所说的那样，去到200MA 附近做个引力的话，成为一个引力的话，那它可能就会去极度恐慌啊。但唯一的问题还是宽度这2天虽然跌得很凶，但宽度没有往下跌得很厉害啊，也挺奇怪的啊，这个有点奇怪，宽度一直维持着还在中等的水平。宽度的问题，我前2天在群里也说过，17号啊，那就是周二啊。唯二的2个问题就是一 ，VIX 没补缺口啊，周二的时候还没补嘛。第二就是宽度拉升的过快啊，周二的时候大盘还在438附近的时候啊，它的宽度已经达到700，快800了，750几啊，拉得很快啊。那个时候我就已经觉得这也是一个隐患啊。但是它从438跌到今天的427啊，跌了100点，它
它的宽度啊还没有到300以下啊，宽度跌得有点慢啊，所以这也就是又是一个我觉得它可能200 MA 会成为一个引力的一个依据啊，至少可能要去回测一下，至少4243附近也要去一下的一个论点，好不好啊？这也是一个原因啊，所以场外指标也要关注一下，好吧？那今天说的差不多了啊，我超20分钟了，快死了。